出发喽！妈妈，巴古巴古里布鲁，弟弟，妈妈，我们要去哪里？妈妈，是阿扁的妈妈我们要去哪里要跟姐姐的闺蜜去农16，你这个角度这样子，对对对，去农16跟姐姐闺蜜一起去妈妈，野餐。我跟你讲一个事。野餐，大人野餐，小孩玩游戏，好玩吗？好啊。要在这里。书跑不是书跑，书跑。谢谢。洗一下。不要完全没这个，我们点绿餐，然后我们今天是波霸的。对，是波霸，小朋友是波霸的。小弟弟有回来。弟弟在哪？那里啊。哪里？哦，集合。来了，坐好了，真的要推了，要多快？很快，10000个快。很快哦。对，再更快，太慢了。真的吗？太慢了。太慢吗？太慢了啦！这样也太慢吗？对，太慢了。还可以吗？太慢了，这太慢了啦，再慢一点。哇！我300慢，还是很慢。还要再快吗？还要。等一下，还要360度。好，360度。还不够。OK 吗？可以。还要再大力一点。老杯，大力一点。我根本不想玩，我想要玩。刹车。刹车。喂呀！喂呀！刹车。开机一下。好，停。我想用打。停。手表。来喽，上车喽。妈妈好。弟弟。小弟弟。上来啊！弟弟。我怎么就不知道啊？他怎么不知道？那你看一下好不好啊？手表。来喽，弟弟，上来吧。保障没有手表啊？保障。我就说我没有了。我去拿。小弟弟快上来！可爱的小弟弟，不要上来！不要上来！不要录影。绳子抓好。要弟你的屁股。蔡欣然坐好。我做好。好了，开始哦。那我给你看手表啊，你要做好哦。你告诉我。这是小小年龄害怕的哦。那不需要啊。来啦，人啦。OK 吗？ OK。再高一点。再高一点。还不够。再高。 OK 吗？还不够。老师说我还不够。怕了吗？还不够。我没再高。 Oh my god！ 一样。还不够。去到盆子。还不够。我的还不够。哎呦！哎呦！我去玩玩具。再高！我拿的啦，我偷偷拿的。给你，海盗船。然后数到3跳哦。好，哇塞，在录影耶！你自己录。你把反过来。Hello， 你好，今天天气预报反过来。今天天气预报很好。天气预报。妈妈说。我在跟观众朋友打个招呼。你简直很像我腿啊！现在收看的是3立新闻。这位阿北推了4个月。再推。哪里阿贝？我拿去我照片，我社会不好，叫谁？哪里阿贝？我们后面的客人是阿贝。
可以乖乖。叫哥哥。哥哥好。叫宝宝。好了，拜拜。叫叔叔。再见，不见。拜拜。我们下次见。哦，有。跟同学 hello。他们班就很乌龙。女生而已啊。还是3朵花之一啊。开局啊，谢谢就好。可以选口味哦。谢谢。要不然一个口味一个好不好？好，你选给他啦。所以你们的商品只有3个，好多个啊？超过有50个。在哪里？我可以先看吗？我等一下去抓。你要去外面抓回来卖好。橘色的一只好吗？那我想要一个黄色的小男生。好，为什么不是橘色？哦，橘色的小男生。我的。哎，我是今天来报道的新员工。你不要每次有新事件都录影好不好？老板，请问我现在该做些什么呢？你要扮鬼脸。我要扮鬼脸。对。要讲啊，你要录自己扮鬼脸。你要做红领干嘛？有，他们 OK。好，快点。天气预报。一个人太无聊。教你的新同事要做什么事？新闻报道。新闻报道。对，不是新闻报道。今天有什么新闻呢？今天有个很精彩的事件，就是呢，当有5个小朋友在的时候，一个橘小朋友跳下来了，去玩别的事了。因为小朋友不是在土里面吗？然后有4个小朋友，其中全部人有一阵子都叫他阿贝，最有名的，就是刚刚去那个荡秋千那边的人。哦。然后穿着黄色衣服、绿色帽子，然后是戴着一个眼镜。我发现不是，是戴着一个太阳黄色衣服的。好，拜拜，快点跟新同事讲话，快点。好。 3、2、1。这个袋子只需要1元，很免税商品。真的吗？那我可以买100个吗？可以啊。在哪里？只不过要掏出100元。好，我掏出100元。请。好。那个是什么？100元。我们还没成年。迷你呀。我们还没成年，不能付那种要付信用卡。那我可以用转账了吗？不行。要帮我们组织。我可以储值到蛋仔里面吗？可以。好，那100个袋子。不是，先帮我们储值，先告我妈帮我储值。好。330。330。啊，3个蛋饼。没有。好。没有那么大。那新同事？我们新同事才3岁。才3岁哦。哦，不对，他才0岁。刚出生。你5岁了。那我1岁了。新同事今年。你可能2岁吧？不是，那个是新同事今年5岁。5岁。会在这边乱骂一下。7岁。蓝色宝宝吗？对。哎呦，蜜蜂啊！哎呦，吓死了！现在是什么故事呢？为什么你会在上面？因为我选。那你怎么上去了？叫这个阿全。我同学。我你选了一起叫他阿全。啊，你要先让弟弟上去吗？弟弟。那我先坐一边好了。好。弟弟爬。好啊，换你帮我了。我要怎么帮你？带我上去。同学姐姐帮你。啊！橘色小男孩掉下去了，怎么办？再抱他上来啊！不用。干嘛？上这。哥哥说他可以自己爬，对不对？可以。可以吗？你可以自己爬吗？还好。这边比较好爬。这边比较矮。我们3个人都拉他上来。好，他们会拉你，好不好？不用上去，我不用上去。你不要上去了。啊，橘色小男孩要上去了。好，橘上来。橘。我跳下去啊！我在看。橘小孩让位置。好了，拜拜。拜拜。拜拜。